在现场、在线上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大家早安。我们在主日前，我们先一起预备心，用祷告的心，用敬拜的心来到神面前。我们可以从座位站立起来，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在一生中，什么是我们最重要的事呢？什么是我们最大的事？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就是认识我们的主，我们的神。在一生中，最大的事是认识你。在一生中，最大的事是认识你。我要更认识你，更深地认。一生中，这一生中最大的事是爱慕你。在一生中，最大的事是爱慕你。我要更爱慕你，更深地。最大的事是爱慕你。我们要献上我们的感恩跟认罪，我们要来到神面前，用神的话，我们一起来说：感谢神常率领我们在基督里夸胜，并借着我们在各处显扬那因认识基督而有的香气。因为我们在神面前，无论在得救的人身上或灭亡的人身上，都有基督馨香之气。所以你们要彼此认罪，互相代求，使你们可以得医治。一人祈祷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我们要为此献上我们的感恩，我们要为此来祷告。当我们献上感恩，我们就扭转我们的眼光，我们就来到神的面前，我们就对准神的心意。当我们来认罪的时候，我们的祷告要发出那大的力量，是从上帝来带来医治的力量，带来和好的力量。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我们献上感恩，我们献上我们的认罪祷告。主耶稣，谢谢你带领我们。再一次来唱这首歌，在一生中最大的事是爱慕你。在一生中最大的事是爱慕你。我要更深地爱慕你。在一生中最大的事是爱慕你。在一生中，在一生中，因着我们爱慕神，我们渴望回应神，我们愿意来服侍，我们愿意来侍奉我们的神。在一生中最
更深地服侍你，在一生中最大的事是服侍你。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要继续的来祷告，我们要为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来祷告，让我们得着从上帝来的医治和释放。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我儿要留心听我的言辞，侧耳听我的话语，都不可离你的眼目，要存记在你心中。因为得着他的，就得了生命，又得了医全体的良药。我们有什么样的需要吗？我们正在什么样的软弱当中吗？我们渴望经历神怎么带领我们吗？在我们当中有身心灵的需要的，有婚姻感情产业的需要的，在这当中可能上面没有提到的，如果你有这样的需要，等一下祷告的时候可以站立起来，让我们服侍我们的同工来为你祷告。那我们也可以坐在位置上来为我们自己来祷告。那在线上的弟兄姐妹，我们也可以把我们的手按在我们需要的地方，我们为真的是求神的医治，求神的心意怜悯临到我们。我们这个时候邀请，如果你有需要，你可以站立起来，我们一起同声为我们身心灵需要得着医治的，我们开口来祷告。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你是赏赐生命的主，你更是掌管我们全人身心的主。主啊，当我们来到你面前，我们或许有软弱的，正在经历破碎的，或是正在那黑暗当中的。主，你是救拔人的主，你是用你的光来照亮我们生命的主。主啊，你不仅照亮我们生命，使我们脱离黑暗进入光明，你更是让我们的生命被主你的真理来照明。主啊，让我们的生命是走在你的心意当中，主啊，走在主你的带领当中，让我们在各样的情况中，主，我们就先经历到我们在心灵上面被主来医好，在心理上面来真实领受那真实的平安。谢谢你与我们同在，继续带领我们以下的时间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们。我们要为主日来守望，我们一起来说：我所祷告的，就是要你们的爱心在知识和各样见识上多而又多，使你们能分别是非，做诚实无过的人，直到基督的日子，并靠着耶稣基督结满了仁义的果子，叫荣耀称赞归于神。我们要在主日来为我们的弟兄姐妹来祷告，为这个主日来守望。我们不是只有在台上台下，更是在主里面，我们彼此一起来敬拜神，为个人的灵命认真悔改，让我们跟上帝有很好的关系来祷告。然后也为本主日是这个阿嘎培毕业升级的礼拜，还有协会理监事会议在下午的时候医疗的关怀，早上的时间求主来掌权，也为本周见证祷告会求主来预备我们的弟兄姐妹，不论是在线上的还是在实体的，我们要一起来见证上帝的作为。他的作为是跨越空间、跨越时间，也跨越时代，让我们一起来经历的。所以我要邀请大家，我们可以一起站立起来，我们也要为我们的第3区来祷告，为我们的区长张富春长老在我们的后面，还有我们的小组长庄淑端、江永康在我们的3楼，求主来带领，让他们在带领小组的时候，真的是从上帝来的恩膏，也为每一个组员来祷告，不论在什么样的环境、疫情、经济、家庭、事业上面，都能够经历到神丰富的恩典，就像路德一样，就像拿俄米一样。我们一起开口，我们要来为主日来守望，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
这是你拣选的日子，你让我们高兴欢喜来到你的殿中。主，我们要感谢你，因为你设立主日，使我们能够常常在主的里面一起来相聚，一起来数算主你的恩典。我们也要用主你所教导我们的主导，我们一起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你们爱耶和华的，都当恨恶罪了。他保护圣民的性命，搭救他们脱离恶人的手，散布亮光是为义人，预备喜乐是为正直人。你们义人当靠耶和华欢喜，称谢他可纪念的圣名。弟兄姊妹，我们一起拍手来用诗歌赞美我们的神。就我们的手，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哈利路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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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哈利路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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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好，刚不知道有没有听到 vocal 有在唱，跟我唱的不一样。那这首歌也非常的适合用和声的方式来敬拜神。你听的时候会觉得非常的优美，会觉得非常的好听。那我这边邀请弟兄姐妹一起，等一下一起跟我们唱和声的方式。等一下弟兄跟着我，然后姐妹跟着这位姐妹。哦，那我会唱前面没有跨弧的，那后面的跨弧就是会由这位姐妹跟着唱，所以姐妹跟着她一起唱，那弟兄跟着我唱没有跨弧的地方，我们一起用和声，一起用不一样的方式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一起来从头试一遍哦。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哈利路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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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换姐妹跟着我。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哈利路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哈利路，一起来唱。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
利路亚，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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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利路亚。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哈利路，哈利路亚！一起将掌声荣耀献给我们的神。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寻求你的国和你的义。主啊，因为我们知道这些东西都是你要加给我们的。弟兄姊妹，请坐。主啊，来到你的殿当中，寻求你，寻找你的恩典，还有你的正义。主啊，我们要靠着你，在这个世界当中得胜。主啊，我们要靠着你，让我们在软弱的时候得以坚强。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来敬拜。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软弱的改变。在你爱里，我要宣告你是王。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不再最终打转，是你带领着我的生。一起来从头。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软弱的改变。在你爱里，我要宣告你是王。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不再最终打转，是你带领着我的生。主啊，我们靠着你得胜，靠着耶稣的胜，靠着耶稣的胜。种子生要靠着主爱去的胜，靠着耶稣的胜，靠着耶稣的胜，不必惧怕挫败，甚至主恩更广阔，是你带领着我的生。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软弱的改变。在你爱里，我要宣告你是王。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不再最终打转，是你带领着我的生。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软弱的改变。在你爱里，我要宣告你是王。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不再最终打转，是你带领着我的生。靠着耶稣的生，靠着耶稣的生，种子生要靠着主爱去的生，靠着耶稣的生，靠着耶稣的生，不必惧怕挫败，甚至主恩更广阔，是你带领着我的生。一起来宣告，靠着耶稣的生，靠着耶稣的生，种子生要靠着主爱去的生，靠着耶稣的生，靠着耶稣的生，不必惧怕挫败，甚至主恩更广阔，是你带领着我的生。主啊，是你带领着我的生，是你带领着我的生。再次感谢主，
是你带领着我的神。哎，路亚，是的，主，谢谢你，在主你的灵里面，我们靠着主耶稣得胜，在主你的殿中，我们都会是一家人。主啊，谢谢你带领，让我们能够因着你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一起来拍手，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受丰盛的产业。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一起来敬拜，因着耶稣同敬拜，因着耶稣蒙慈爱，因着耶稣彼此恩慈来相待。我在喜乐中欢唱，我与苦难同哀伤，因着耶稣同度人生的风浪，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受丰盛的产业。一个家会有喜乐，会有忧伤，我们一起将这一切全部交托给我们的神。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同敬拜，因着耶稣蒙慈爱，因着耶稣彼此恩慈来相待。我在喜乐中欢唱，我与苦难同哀伤，因着耶稣同度人生的风浪。将敬拜给我们的神，因着耶稣同敬拜，因着耶稣蒙慈爱，因着耶稣彼此恩慈来相待。我在喜乐中欢唱，我与苦难同哀伤，因着耶稣同度人生的风浪。我们在喜乐中欢唱，我在
在喜乐中欢唱，我与苦难同哀伤，因着耶稣同度人生的风浪。主耶稣，我们感谢你，你的名字就是上帝要拯救。在我们奔走在人生的道路上面，我们没有定向，我们没有去路的时候，我们做罪人的时候，你来是要帮助我们脱离我们的劳苦重担，你来就是要使我们得生命，并且得得更丰盛。你来就是要接纳我们成为上帝家里的一份子。你来是要给我们永恒的盼望。所以主啊，你来带给我们有盼望，你来是带给我们生命可以彼此安慰，可以彼此同乐。因着你的同在，让我们看见那些在悲伤当中的人，你怜悯的心就充满我们，也使我们可以在患难中彼此安慰，在困苦当中彼此来承担，在欢喜快乐当中，我们一同欢乐赞美神。感谢主，在这疫情艰困的日子里，你也透过我们弟兄姐妹，透过小组，我们彼此关怀，彼此扶持。在失落的当中，在失去亲人的当中，我们不是自己独自在悲伤，而是有一群人，而是有一个大家庭，一同来安慰。谢谢主。虽有失落，但是因着你的同在，让我们看见你属天的一切属灵的福气，在你里面要赐给凡寻求敬畏你的人。谢谢主，让我们今天早晨的敬拜得着你的悦纳。谢谢主，让我们今天的敬拜领受你从恩典宝座下来的话语，安慰我们的心，扶持我们胆怯的心，也让我们继续奔走在神你为我们预备的恩典之路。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不知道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来敬拜的弟兄姐妹。好，如果没有，我们要来看周报的消息哦。那因为疫情的影响哦，我们从上个礼拜开始恢复有这样的一个实体的礼拜。那请弟兄姐妹我们一起在祷告，我们也都在要聚会之前，我们都会有全面的做一些的消毒哦，所以我们可以放心。那我们在每一场的礼拜完之后，我们的同工也马上会用酒精来这个清消。所以我们在离开的时候我们可以带走我们手中的周报。我们其他的聚会小组聚会、各项的聚会都在周报的第4页，所以我们请自己来看。那我们下主日呢，我们会举行今年度第4次的圣礼典，有2位姐妹要受洗归入主的名下。我们感谢主也请他们在礼拜6晚上的8点到501教室来问道理。那请小会员我们在礼拜6晚上6点我们会召开小会。我们在下主日我们会举行圣礼典所以领受圣餐。那如果你不便来教会的弟兄姐妹，
那你想要领受圣餐啊，这是我们第一次来经历看看哦。如果你真的，我邀请你回到这个现场，然后我们一同来领受圣餐。如果你不便的话，你可以在周间先来向我们的干事领取2合1的这个餐杯哦。那在线上的时候，我们可以同步来领受圣餐。那我们本会有一些同工参加我们市政府所举办的闽南语比赛我们有一些的获奖，我们也鼓励他们会在台语礼拜当中来为他们颁发。那我们也鼓励弟兄姐妹可以参加台语白话字的基础班。如果你对台语不是很熟我们长老会的台语是很纯正的可以透过白话字所谓的罗马拼音，我们一起来学习让你所说的台语更能够标准好，那有些教材会这个经过我们一起来参加。如果你是嘉南的会友这个是有福利的，是免费的那时间请我们自己来看，从6月27号起，每周一的晚上8点到9点半。好，那我们等一下华语礼拜结束之后，第一场礼拜结束我们的医疗同工好久没有出去了，因为疫情的影响今天也有好的天气会透过2位医师带领我们的咨询同工志工一起来服侍我们这个社区其实如果你有兴趣，你也可以加入那我们在这段疫情不便来到实体的期间我们也可以透过线上的一些奉献的方式我们不要停止我们领受上帝恩典的这个管道。弟兄姐妹，你越能够栽种的更多，领受的更多这是我们很多弟兄姐妹自己所经历的如果你不要让你的恩典停止的话你继续去尝尝主恩的滋味，就知道它的美善牧师自己说不准你自己经历最准好，要进入到暑假了所以我们特别也为了这一些的儿童来预备了我们的夏令营我们的阿嘎培夏令营是在我们的社区口碑很棒那也透过我们的同工，我们的牧区长还有我们的牧长还有这些，特别是这些年轻的同工，他们很用心如果我们家中有一些的小朋友我们赶快，因为我们先给我们弟兄姐妹的子弟先知道那因为如果一下开放出去很快就额满，那请我们在如果6月30号之前报名的有享受早鸟价那在这个过程当中，请大家能够为这些孩子，特别疫情的当中，我们真的是计划有时候赶不上怎样变化，所以我们恳求神预备那我们希望在7月10号，到时候我们的楼下1楼在装潢嘛。那希望如果能够7月10号能够大部分都完工的话，最棒那我们也预定这样的一个日期特别为这样的一个工程来祷告我们特别为我们副村长老他在着急在主责这个事情的时候，劳心劳力我们也为他的身体，最近才又通了把他的心血管再整理一遍那感谢主使我们这些同工都能够尽心尽力。那今天6月26号的阿嘎培我们有升级礼拜等一下第2场牧师也会上去主礼那我们祝福这些孩子他们要面对新的一个学习的环境多少会有一些的害怕如果是我们的孙子，我们的一些的孩子的话，我们特别为他们来祷告进入到一个升级的新的环境，让他们可以靠着主能够有好的适应。那这周又到了听上帝恩典如何充满在弟兄姐妹的身上。
鼓励大家我们一起来参加哈。我们也可以透过线上的这个 Google Meet 这样的一个方式，如果你不便来实体的话，我们可以透过这样有祷告、有互动、也有领受，听见他们如何经历上帝的恩典，我们也可以哈。好，其他的请我们自己来看，我们来一起读金句，读2遍一起来。拿俄米对儿妇说：“愿那人蒙耶和华赐福，因为他不断地恩待活人死人。”拿俄米又说：“那是我们本族的人，是一个至近的亲属。”路得记2章20节，再一次来。拿俄米对儿妇说：“愿那人蒙耶和华赐福，因为他不断地恩待活人死人。”拿俄米又说：“那是我们本族的人，是一个至近的亲属。”路得记2章20节。为什么是恩待活人死人？等一下我们听黄牧分享就知道。我们预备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多种的多收，经历上帝的恩典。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你可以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我们用这首诗歌，我们一起来回应上帝的恩典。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一起站立。如今软弱这一的刚强，贫穷这一臣服主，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这一的刚强，贫穷这一臣服主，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我们在天上的父，赞美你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独一真神。谢谢你的爱和拣选，使我们能成为你的儿女。谢谢你用永远不变的爱扶持、帮助软弱的我们，使我们能依靠主耶稣成长和得胜。现在献上我们当纳的金钱、时间、才能，愿你悦纳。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祷告，阿们。我们坐下前彼此来祝福说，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丰盛的恩典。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丰盛的恩典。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丰盛的恩典，在路得记的第2章。我们已经读了1个月这1个月以来，不论是线上还是实体的弟兄姐妹，我们已经一直在这个恩典的道路上。大家平安，平安。我们要来分享这救恩的预备，在路得记2章14到23节。那如果我这上面的字有点小，如果你有带纸本圣经，或是你的手机有圣经，你也可以打开或是滑开，或者是可以跟着我们 PPT 的荧幕我们上面的经文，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语，充满丰丰富富的恩典。我们一起来说：
到了吃饭的时候，波阿斯对路得说：“你到这里来吃饼，将饼沾在醋里。”路得就在收割的人旁边坐下，他们把烘了的穗子递给他，他吃饱了，还有余剩的。他起来又拾取麦穗。波阿斯吩咐仆人说：“他就是在捆中拾取麦穗，也可以容他，不可羞辱他，并要从捆里抽出些来，留在地下，让他拾取，不可斥喝他。”这样，路得在田间拾取麦穗，直到晚上，将所拾取的打了，约有1伊法大麦。他就把所拾取的带进城去给婆婆看，又把他吃饱了所剩的给了婆婆。婆婆问他说：“你今日在哪里拾取麦穗，在哪里做工呢？愿那顾恤你的得福。”路得就告诉婆婆说：“我今日在一个名叫波阿斯的人那里做工。”拿俄米对儿妇说：“愿那人蒙耶和华赐福，因为他不断的恩待活人死人。”拿俄米又说：“那是我们本族的人，是一个至近的亲属。”摩押女子路得说：“他对我说，你要紧随我的仆人拾取麦穗。”拿俄米对儿妇路得说：“女儿啊，你跟着他的使女出去，不叫人遇见你在别人田间，这才为好。”于是路得与波阿斯的使女常在一处拾取麦穗，直到收完了大麦和小麦。路得仍与婆婆同住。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谢谢你爱我们，谢谢你透过路得和拿俄米的生命，也好像在对我们的生命说话一样。在我们面对到疫情，面对到正在失去的境况中，主啊，你的恩典却已为我们预备完全。主带领我们在今天的信息中，再次对我们的生命来说话，让我们能够领受从你那圣灵来的启示，叫我们每一天的生命走在主你恩典道路中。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们。我们今天要来分享救恩的预备。在这几年，我们经历到疫情笼罩，然后最近有一个，这不是新闻，而是正在发生的过程。2025年，台湾就要进入一个超高龄社会，我们已经预备好了吗？教会很早就在预备，所以我们很早就有得福的，政府一推出的时候，就跟上有得福的关怀据点，有各样的这样的事工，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要迈入超高龄社会。但是2020年开始呢，一个大家一起都没有办法避免正在发生的事情，到今天为止，而且还继续变种中。COVID-19 的疫情就来到了台湾的社会，全球的社会，没有任何人能够躲过。就在这样的境况中，对许多人来说是一个很沉重的负担。有一个年轻人，他其实也不算年轻，他已经中年了，但是他还未婚。他家里面有他的爸爸跟妈妈都还在，感谢神。可是啊，当年长者到一个程度年老的时候，开始出现了退化，开始出现了一些身体的状况。这对在疫情当中许多的弟兄姐妹可能就在线上，所以你没有办法来实体聚会，或者是就坐在我们的台下，有许多的弟兄姐妹正在经历不管是经济上的重担，或者是精神上的重担，那说不出来的感受。或者是你是年轻人，你想要找一份工作，却发现疫情后的世界整个都不一样了。
就在这当中，有一个年轻人，他照顾他2个正在经历慢慢退化，简单讲就是失智的父母亲。原来是妈妈先，后来爸爸跟着也开始了。他当下其实只有一种心情，好像今天我们读了1个月路德他面对失去之后的心情。他说：“我只要需要维持现在这样生活，稳定下去就好了，不要再有太大的变化，这就已经是很幸福的事。”在路德记第2章一开始，当路德跟拿俄米他们回到伯利恒之后，路德他主动告诉拿俄米说：“我在谁的眼前蒙恩，我就跟在他的后面10岁。”这对他来说，在那个时候，这个愿望，我们听起来很简单，可是却是他唯一一条活下去的路。在我们生命当中，不是吗？在疫情当中，不是吗？在面对退休生活，不是吗？有人觉得好像退休之后，一切都会美好，但才发现，只要面对到退休，哇，我没有规划的时候，我该怎么办？今天的话语，认识上帝为我们预备的救恩，就好像刚刚耀圣带领我们唱诗歌第1首歌，他接纳我们成为一家人。虽然你我不同调，拍子不一样，搞不好音准还是错的，但是神就是接纳我们，并且在当中让我们知道说，原来这是一家人，原来一家人是这样。所以当我们回到教会，特别今天第2个礼拜我们恢复实体聚会的时候，弟兄姐妹可以看到旁边活生生的人，感受到温度，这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情。在疫情期间，有些人因着确诊，他就过世了。我们的政策有说几小时之内要火化，连摸都摸不到，感受不到温度。但是今天的我们仍然有上帝的保守跟平安，我们可以坐在这里来分享上帝的话。有时候人的生命经历就是这样。这1个月的时间，我们一直在认识路德记。路德记里面记载2个女性的故事，以及她们如何面对她们生命中失去的故事。这2个人其实不会很陌生哦，很像你隔壁的邻居，很像你楼下早餐店的姐姐阿姨或是妹妹，很像我们生命中遇见的一些长辈或是晚辈。在他们的生命中跟你一样，都有一种一样的故事，叫做失去。失去什么？这件事一点都不陌生啊。有人说呢，失去呢不是一种选择，我没有办法选择我要不要失去，它是我生命当中每一天正在发生。就好像我在讲现在这段话的时候，已经过了10秒。不好意思，我们每一个人都向死亡靠近了10秒，我们刚刚正失去了那10秒，这就是失去。然而面对到失去的时候，我们怎么从这位创造我们生命，虽然生命短暂，却有永恒的价值的上帝眼中来看见我们过现在的生活？拿俄米失去，路德失去，这些失去都让人看见到一个人在失去之后，他跟上帝的关系会有什么样的变化。拿俄米他选择了一件事情，他选择在他失去之后，特别是那很重大意义上面的，他决定他要回去寻找他的信仰。他决定他要离开刚刚的诗歌，我不在罪恶中打转，我要回到我的信仰。
我要回到那上帝原来应许我的生活当中。虽然我不知道明天在哪里，虽然从摩押走到伯利恒这段路程可能会有很多的危险跟辛苦，还有回到伯利恒之后，我应该怎么生活，都是问号，都是未知数。但是他选择回到上帝的应许当中。而今天另外一个路得记中的主角，我个人对他非常佩服。路得一样在面对失去啊，拿俄米面对失去没有错，而且她不仅失去丈夫，也失去孩子。而路得她失去她的丈夫，就在那个过程里面，拿俄米很爱她的这2个媳妇，要成全他们，你们就留在这里，继续过你们原来的生活，还可以找到在世上的幸福啊。但是路得在这里失去之后，他做另外一个选择，跟拿俄米很不一样。拿俄米是选择回去，路得是选择放弃，放弃我现在原来的权利，放弃我现在原来的美好的处境，我应该要有的，但是我为了婆婆，我为了这个一样很用他生命愿意成全我的人，我就跟着他一起走回去到伯利恒吧。这很陌生欸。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年轻人，如果他大学毕业之后，他出去到国外开始找一份新的工作，他无依无靠，没有背景，没有存款，全部重新来过，请问这样的光景是不是让人觉得啊，好勇敢啊？我觉得路得好勇敢啊。所以今天他说，我若在谁的眼中蒙恩，我就跟在谁的后面10岁。这句话说得很简单，但是实行起来却是需要非常大的勇气。然而拿俄米跟路得在苦境当中，就像拿俄米说的，他回到伯利恒之后，大家说这不是拿俄米吗？不要再叫我拿俄米了，叫我玛拉，我真的是苦到不能再苦啊。但是我们看见一件事情，在很苦的时候，什么会是你最重要的选择呢？拿俄米选择我要转向上帝，路得选择我要信靠上帝。一个是选择好像悔改一样，而另外是选择我要相信，而且我的相信不是我脑袋里相信，而是我把我全人身心都投入在一个全新的地方，叫做应许之地。就在这当中，上帝在他的应许里面开始建立他们应许中的生命。所以我用这个失去后的自立，我们好像以为是我自己要独立，可是却不知道我其实是在上帝的应许当中，我继续的往前走，在上帝的里面心意里面，我继续的领受，就好像我们上个礼拜读到的经文一样，愿耶和华照你所行的报答你。路得就在那个应许之地里面经历，你投靠在耶和华以色列上帝的翅膀印下，愿你满得他的报偿。上礼拜的经文，当我们读到的时候，这个报偿指的是什么？人以为的报偿就是我认识上帝之后，我会被补偿，我会被恢复，我会被医治，我会按着我所行的善领受上帝的赐福。然而上帝做的，如果只是这样，他跟你我有什么不一样呢？在原文的意思，两个的报偿完全不一样的意思啊。上帝的意思不是按着你做的去做补偿，去做给予，去做报答而已，而是他透过一个环境要来成全你的生命。如果没有疫情，我们怎么会知道什么对我们生命当中是最重要的？如果没有失去，我们怎么知道我们到底拥有什么？
在这样的情况中，我们看见在上礼拜路德的生命是一个感恩的生命。感恩的生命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知道我所领受的不是我自己原来有的，这是恩典，所以我为此献上感恩。而在这个恩典当中，我承认这个不是我原来会有，而是上帝你给我的。路德2次在他自己的话语里面说，我连一个你的婢女都不配，我是一个外邦人，就是我不是这里的人，我有什么资格来领受这样的恩典？但是波阿斯却告诉他，他在上帝的翅膀印下，你跟我都在上帝的翅膀印下，都在这当中。当我们承认恩典，我们献上感恩，那个感恩就要改变我们的观点，改变我们的观点，使我们不再是那缺乏的，使我们不再是那个就是没救的、没盼望的。我相信拿俄米跟路德在伯利恒一定是很希望可以找到一个未来可以走的路，起码可以吃饱、可以活下来的路。但是上帝的心意不仅是要让他们温饱而已。在今天的经文当中，特别这一段经文，我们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一起来读好吗？婆婆问他说，你今日在哪里拾取麦穗，在哪里做工呢？愿那顾恤你的得福。路德就告诉婆婆说，我今日在一个名叫波阿斯的人那里做工。拿俄米对约玛人蒙耶华赐福，因为他不断的恩待活人死人。拿俄米又说，那是我们本族的人，是一个至近的亲属。当路德他来到伯利恒，正在想要去拾取麦穗，要存活下来的时候，上帝的恩典就这么恰巧的引领他的脚步。恰巧的那一天，他刚好走到波阿斯的田。恰巧的，波阿斯那一天也没有在别的地方，也来到他在的这块田。更恰巧的是，很像这个他的故事，因为一个外族人来到他们的村庄，大家一定都会很好奇，他是谁？他从哪里来？他为什么来？很恰巧的，波阿斯也已经听完他的故事了，然后又看到路德就在他的田里拾取麦穗。波阿斯在这一连串的恰巧当中，他按着上帝的心意来对待路德。在以色列人里面，这个叫做施行公义啊。然而路德在这些恰巧里面，或许他自己都不知道我为什么会在这当中。可是当他回去告诉他的婆婆路德的时候，路德他有这个信仰的背景，他寻求神，领受属神的眼光，他察觉到在这当中好像有什么事，神正在预备要发生了。当我们还在我们自己的困境，或者是还在面对那个生命中的挣扎的时候，我们真的很难看到除了我们自己以外的世界。然而上帝他的心意却是让我们在自己的境况中去经历到应许的生命。在这段的经文里面，这里面很重要的是，路德他是一个外邦人，他是一个原来不认识上帝的人，但是却在他愿意放下自己，选择投靠上帝的过程中，这个相信的过程中，今天的经文一连串的故事，当我们看见的就好像这段话一样，神为爱他人预备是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过的。未曾想过我会经历到这样的事情，未曾想过我会有这么好
被对待的方式。或许你也未曾想过，我今天怎么会这么失落？就在那个困惑当中，为什么我说这是困惑呢？因为这段经文其实也蛮让人困惑的。如果我们是一个犹太人，是一个以色列人，在读这段经文的时候，到了吃饭的时候，波阿斯对路德说：“你到这里来吃饼，将饼蘸在醋里。”他在教一个外邦人怎么用他们的方式一起来吃饭吗？接着，这个路德，他其实是在这个群体里面那个边边角角的人，他其实是不需要叫他来吃饭的，更不需要怎么样递给他这个饼。我们看见波阿斯的行动，上帝的恩待往往就在那行动当中。他们把烘好的穗子递给他，他吃饱了之后还有余剩的。透过接下来经文，我们会知道，不仅是这样，还让他继续去收割，去捡拾这些麦穗。在以色列人的律法当中，其实只要做到一件事就好，就是在这里这段经文所说的，当时的以色列人会将田间的4角故意不收割这些田地，然后呢，在田间中间呢，有时候在收割的时候会留下一些掉下来的一些麦穗，就留在那里，让这些缺乏的人去捡。对路德来讲，或是对我们今天读这段经文的人来说，其实路德需要的是公义啊。上帝也透过他的律法，让来到这应许地当中的人经历他的公义。但是上帝不仅是让路德经历公义，更是让路德在这一段经历当中经历到他的恩典。我刚刚有说恩典是什么？是我之外，那不是原来是我的，那原来就不是我的，甚至我根本不配得到的，但是我竟然得到了。在今天的这段经文当中，他起来又拾取麦穗，波阿斯吩咐仆人说，他就是在捆中拾取麦穗，也可以容他，不可以羞辱他。2次讲到，而且要从这里面抽一些留在地上让他拾取，不可斥喝他。为什么要特别交代呢？其实我们看到这段经文就会知道说，因为他所做的，其实在当时可能路德他并不知道到底要怎么拾穗，到底要怎么去得到这些温饱是正确的。然而波阿斯让他在这块田里面，让他按着可能不是那么对的方式，可能不是那么好的方式，让他能够继续的活下去。这件事情对旁边那些都是以色列人来说，会不会很奇怪？我们的主人告诉我们，我们要一起来遵守啊，好像在教会当中一样，同工我们好像有一些标准，我们要一起来，我们要怎么样来维护，我们要怎么样来侍奉，我们有很多规定。可是对那个刚来的不认识上帝的人，慕道友可能有的时候，不管说的话做的事，不是那么合神心意，或者是不知道怎么去面对的时候，上帝的心意是仍然在这困境中，仍然在我们的困惑中，仍然在我们还对上帝有很多疑惑，甚至有些人在疫情当中心里面对上帝有很多抱怨，或觉得说算了吧，我已经做到这样了，我还要做到什么时候？我好想放弃的时候，上帝的恩典仍然在，他仍然容许你在这田中，虽然没有那么的正确，但是神却接纳我们的生命，神却接纳我们那个渺小，甚至没有价值、多的、剩的生命。这就是上帝他的心意。
他也在告诉好像波阿斯这样的人，透过对待路得的方式，我们看见上帝希望他的儿女行出公义，而且不只是行公义，波阿斯的作为在今天的经文当中很清楚的，不只是公义，他还带有怜悯。而在这怜悯当中，他不觉得这个路得虽然他是这个社会好像看起来很像边缘人，好像是正在经历失落的那个人，而随意对待，反而是好像跟他是同等人，善待他，恩待他。在这个经文里面，让我们看见从一开始，在人看来是正在失去，正在那个困境，甚至是根本就走不出来的路得跟拿俄米，当他们回到伯利恒之后，他原本想的是，我只要谁对我好，能够帮助我，就这样就好了。可是上帝却是一直一一的为他预备道路，预备恩典，甚至这个恩典超过他所求所想。这个恩典他根本不知道是什么意思，但是上帝却已经在他生命当中成就。就好像我们每次在读圣经，我们对圣经的话有很多不明白的时候，但是这些应许却是真实的存在我们生命当中。原来那一个跟着婆婆来相信他的上帝的路得，如今他在伯利恒的田中，这不只是拿俄米的上帝了，今天我遇见的，这是我的上帝。因为这个恩典不是透过拿俄米临到我，而是当我出去，我愿意去拾穗，去做那个人看起来很微小的事、多余的事、剩下的事的时候，神竟然从那个地方，就在那个地方开始祝福我，并且带领我，一路带领我，让我回到家中的时候，一依法大麦，带着丰收去见她的婆婆。她婆婆很惊讶，你遇见的是谁？愿上帝赐福那个人，他怎么对你这么好？当路得说出来之后，他就是波阿斯。在这些人的生命交织的过程当中，让人看见上帝的恩典已经放在他们的生命当中。很多时候我们都是走过回头看，才去想起来，才去数算。然而今天的你，如果你就正在那个困难里面，其实你也正在恩典当中。这致敬的亲属是什么意思呢？在这段经文里面3次出现，第2章的经文一直讲到这致敬的亲属。其实我们在这几个礼拜，我们其实有越来越清楚的一个画面，就是在我们的生命中，特别在以色列人的律法里面，当我们面对到失落，甚至我们无力来挽回的时候，我们致敬的亲属，我们那个至亲可以来帮我们赎回。这是在以色列人他们当中一个特别的律法，简称叫做可代赎的亲人，或是近亲的救赎者。救的意思就是我没有办法，我只能被救嘛。而在这个律法里面，其实在旧约呢，它有很清楚的面向，其中有4个。一个就是呢，他可以帮他的至近的亲属赎回他的地。你的弟兄若渐渐穷乏，卖了几分地产，他至近的亲属就可以来帮他赎回。还有一种是他可以把人赎回来。什么样的人呢？住在你那里的外人，或是有寄居的，若渐渐富足，你的弟兄却渐渐穷乏，将自己所有的就卖给外人，或是寄居的，或是外人的家族，卖了以后可以把这个人赎回。在当时有奴隶的制度，可以把人赎回。还有一个这个至近的亲属可以做的，就叫做赎血债。所以我们读约书亚记的时候才会发现，为什么要设立逃城？因为当有人杀害别人的时候，他至近的亲属，
我本人已经走了嘛，那我的亲人还在啊，那这至近的亲属可以去逃命的。所以在以色列律法当中才会说，如果我不是故意的，上帝预备恩典的逃城，让他们逃进去，在那个城里面就能够躲避这至近的亲属来讨命。而这也是基督徒我们所相信的，不论我们在各样的境况中，甚至我们已经坏到不能再坏，我们好像杀害了别人，我们好像得罪了别人，我们好像得罪了我们自己，神都能够挽回我们。而他付上的代价不是我们人的血，而是耶稣基督的血，让我们可以回转到他的面前。而在今天的经文当中，至近的亲属还可以数一个，叫做数名字，也就是我们所知道的，为什么拿俄米他听见波阿斯的名字，眼睛就亮了起来，因为波阿斯是他们至近的亲属。如果波阿斯愿意的话，那他或者路得的未来可能有不一样的光景。而如今上帝却把路得放在波阿斯的田里，在拿俄米的心里面，我们玩连连看，我们真的会去想到，可能上帝在这当中有所预备。而这有所预备，我们接下来的经文会看到他们怎么面对这个预备。就在人的有限或是自以为的做法里面，上帝又开出了不一样的道路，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回顾今天的这段经文，上帝预备救恩。路得记一开始，当士师秉政的时候，国中遭遇饥荒。但是到今天2章23节的时候，给我们看到的画面是一个失去了依靠，没有办法，好像在那个地方是一个多余的人、剩余的人的一个路得跟拿俄米，他们却是有满满的收成。好像拿俄米他说，他听见上帝应许，在他应许之地，让这些他的儿女得着温饱，所以他悔改，他回转，我要回去到上帝的家里。当他回去的时候，他就经历，即使连捡麦穗都可以捡到丰收。这是什么意思啊？是代表上帝的心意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不论我们经历到什么，不论我们正在什么境况中，不论我们怎么看自己，我们怎么看这个环境，上帝的应许都是是的，而且不要再去任何地方了，好吗？弟兄姐妹，我们要回到上帝的家里，我们要回到上帝的家里啊！在这一段经文里面，3次讲到至近的亲属，3次讲到不要去到别的地方，要留在这里。留在这里做什么？恩典在这里啊，祝福在这里，上帝为你预备的道路在这里，你还要去哪里找呢？何况对当时的路得来说，这是一个安全的考量，因为一个外邦的女子，她可能到波阿斯的田里，波阿斯还善待她，但是她可能到其他的田里就不一定是这样咯。而且这是一个恩典的记号，在那里波阿斯容许他，你要怎么捡就怎么捡，你要捡多少，还故意抽出来一些丢在地上，为了要让他能够够用。上帝的心意也是这样，当我们的生命能够领受够用的恩典，不用再去别的地方找了。更奇妙的是，他在这里还预备了一种关系，什么样的关系呢？不是结婚关系，他们还没有这样的一个进度。在这里让我们看到是他们彼此相爱的关系。彼此相爱从什么事情开始？从遵行上帝的心意开始，从尊重开始，从看见彼此的价值开始。
在这段过程当中，我想一个人如果面对到很大的失去，可能就会开始怀疑。通常失去至亲或是失去生命中很重要他人的时候，很多人会开始怀疑，那我现在是谁？那我的未来在哪里？那我还能做什么？但是在伯利恒的麦田，波阿斯的田里面，却让人看见上帝心意的实现。波阿斯他接待，而且他恩待，让拿俄米跟路得在这段收割期，大概7个礼拜的时间，经历恩典够用。人你怎么努力，我们怎么样的想要对别人好，我们的生命仍然有限。就算是我们的至亲也一样，我很想要对我的家人很好，我再怎么做，我还是很有限。然而上帝的心意却是超越我们的限制，超越生死，超越种族，超越那个恩典的画出来的界限。所以在今天路得，他好像这段经文讲的，所以人得为后世是本乎信，因此就属乎恩，叫应许定然归给一切的后裔，不但归给那属乎律法的犹太人，也归给那效法亚伯拉罕就是相信的所有人。所以今天的你跟我们都是外邦人啊，我们都在这个地方，我们都被上帝归属为家人。上帝的恩典接纳那原本不在恩典里面的路得，不在恩典里面的我，不在恩典里面的你，只是因为我们相信上帝，我们就被接纳成为家人。被接纳成为家人，在路得记当中很明显的让我们看见他的故事就没有停留在摩押。228的故事停留在摩押，但是路得的故事还在往前走，路得的故事还在上演，到今天我们还在讲路得的故事，因为他的故事在上帝的里面。其实失去里面最恐怖的，对很多人来说，不是我的损失啊，讲到很里面很里面，是因为很怕被忘记啊，很怕一切都没有意义啊，很怕所有的付出都是空啊。所以人很想被记得，很想要得到，很想要有价值，很想要有意义，因为我们很怕被忘记。那个上帝的心意里面，在永恒的时间里面，他没有忘记任何一个人，不管你今天95岁还是你5岁，上帝的心意让我们成为家人。就在路得他选择相信，你的国就是我的国，你的神就是我的神。当他讲这句话的时候，我相信他心里面一定还有另外一个声音，这是不是代表他现在所有的都要放弃？这是不是代表我要失去我自己？在神的心意里面，我们很多时候人真的是有罪性，很自我中心，很自以为。可是神的心意却是叫我们在这个不可能当中要选择相信。所以耶稣对他门徒说啊，凡要救自己生命的，你会丧掉生命，但为我卖掉上吊生命的，要得着生命。所以我们要去为所有人牺牲吗？这是上帝的心意吗？关键字是为我。为谁？为耶稣，为这位已经为我们预备救恩的主来活。上帝的心意是要报偿你的生命，要你的生命得着成全，得着真实的平安。在这段经文里面，让我们看见未来将会发生美好的事。我们当然是从更未来的时间往回看，所以我们会数算恩典。可是对当下的路得跟拿俄米来说，我只是正在经历这恩典，我并不知道上帝会怎么成全。但是在上帝救恩的计划里面，直到新约
路得的故事还在被讲下去。上帝救恩的预备，今天也临到你和我的生命当中。特别在这疫情的境况下，它让我们的生命好像常常有那些挑战跟困惑，或者是我就在那个经济的困境里面。然而上帝透过那一点点的麦穗开始铺陈，开始发展，开始挽回你的生命，开始建立我们的生命，并且告诉我们很重要的，不要乱跑，恩典就在这里，我们要好好的来寻求它。下一个礼拜，迦南教会今年第4次的圣礼典，我们弟兄姐妹要受洗归入主的名下，这是一个信心的宣告。路得信主之后，他没有因为信主，他的挑战就不见了，他仍然要捡麦穗，他仍然要想办法去找到他可以继续存活的方式。然而跟过去不一样的是，他现在是神的儿女，神的儿女神自己负责。那你是谁的儿女，那谁就为你负责。那我们怎么在这当中来活出神的心意呢？对还没有信的人来说，就是要来相信，就像路得一样。而对另外一个，我已经信了，我已经在这信仰当中，在这样混乱的时候，这些这环境很混乱，未来很迷茫，我真的有时候不知道怎么决定，我的计划总是被打乱的时候，神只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啊，凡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我们一起来读，凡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就是我的弟兄姐妹和母亲了。如果你真的不知道一个属神的儿女应该如何来在这些困难当中度过的时候，就是这句话，遵行神的话吧。神的话怎么说，我们就怎么做；神的话怎么带领，我们就怎么相信；神的话怎么应许，我们就怎么经历。这就是神的心意。他今天邀请你跟我成为他的家人，成为他的家人，在他的心意里面，家人就是会遇到挫折，家人就是会遇到冲突，家人就是会遇到伤害、原谅、饶恕的各样时刻。家人就是会需要照顾，或是家人就是会遇到自己软弱，但是家人永远是家人。我们一起起立，再唱这首歌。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我们成为神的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人间，因着耶稣同受丰盛的产业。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同敬拜，因着耶稣蒙慈爱，因着耶稣彼此恩慈来相待。活在喜乐中欢唱，我与苦难
姐妹，我们在主里是一家人，是因着耶稣基督的恩典，我们成为家人。或许我们正在那个高处，那我们就一起分享喜乐吧。但也很可能我们正在那个低处，神邀请我们，让我们也在低处中经历他的恩典。好像姿态要放得很低，好像只能捡拾这些麦穗。然而上帝的心意却要在这一点一滴、一点一滴被恩待，或者是恩待别人的经验当中，把我们的生命建立起来，而且是永恒的生命。如果我们相信，我们就要来领受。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你是我们的主，你甘愿舍弃你自己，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上。在人看来，这是羞辱的记号；在人看来，这是一个罪大恶极的象征。但是主，你却能够扭转这样的想法，因为你从死里复活的权势，今天临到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就好像保罗所说的，我活着是为主而活，我死了也是主的人。主，你不仅是让我们有这样的归属，你更是为我们预备真实的救恩，叫我们不论在各样的境况下，我们都知道我们自己的生命是被主所接纳的，是被主所保护的，更是被主所恩待的。愿阿爸天父，你的爱，你的应许，愿耶稣基督的恩典拯救我们，从死亡权势当中，从谎言捆绑当中，从自我定义当中，让我们来经历你圣灵话语的浇灌，你圣灵心意的引导，你圣灵再次的更新，临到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无论我们在哪里，我们都要一起来经历，因为我们是属于主你的儿女，我们在主里是一家人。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得胜的名，阿们。我们来一起唱，靠着耶稣，靠着耶稣的神，靠着耶稣的神，从此生要靠着主爱去的神，靠着耶稣的神，靠着耶稣的神，不被惧怕挫败，甚至主恩更广阔，是你带领着我的神。弟兄姐妹，请坐。我们的聚会就到这边，愿主的恩典与我们同在，特别是与我们线上弟兄姐妹同在。